正好，我有一丹方被水里的小蛙吞了，你莫忙走，帮帮小神。哎呀，亏不了你。那蜀村凶险异常，身上没点疗伤保命的丹药，你也敢去？小人。
来的刁民。
Yeah.
妈了个巴子，咋又这么迟啊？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，下回再算迟了，耽搁了大王练功的进度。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进去。你老瓜怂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管他娘的，老子先尝两口。
空乘了几百件袈裟，怎么得有他这一件？不，广智、广谋，那袈裟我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们别烧动。